哟，你这有防盗网啊！你这个必须把防盗网拆除才好安装空调不？要拆掉啊，那不行啊。我们这边的话，江西有个风俗，就是说如果家里添丁的话啊，家里不能打破，钻孔拆除都不行。你看看你有什么办法没有？这个听是听说过，嗯，办法有，得加钱。加钱怎么加呢？这个的话，你这个3楼啊，对高也不是很高，对我来说难度不大。这样子300块钱，我们按这个美丽服务标准收费去收取。吊装作业每次300块钱。可以，那可以。我上次叫个人来，他都说要1200，请了个吊机，老贵了。不用，这个难度不大，300块钱我给你搞好了呀，好吧？那可以，那就你来装。好，那我去拿绳子啊。200斤的空调，你需要请几个人才能抬起来？我呢，一个人就可以轻轻松松搞定。我现在用的是4:1风火轮，200斤，大约这条绳子只需要50斤。来上，拉不动了，你就撒手即停。然后放下来也很简单，还是通过这条绳子，我们轻轻一扯，慢慢松手，它就往下降了。到达了你想要的位置，你直接撒手，它又锁住了。这就是风火轮4:1自锁滑轮。这个风火轮拆装绳子也是非常方便啊。这动滑轮呢可以开盖，打开盖子，然后装好之后带回盖子。上面这个自锁滑轮同样也可以开盖，这样子的话你穿绳子就不用从头穿到尾了。如果你装3匹空调装的多，你就买3:1风火轮；如果你装大空调装的多，你就买4:1风火轮，这样子会更省力哦。如果说你也喜欢这个风火轮，点击视频左下角带一套回去吧。好，那什么了？你站上去之后往后仰。来，我怕怎么办？你怕呀？你怕的话，你不要怕。上一条视频很多人说这个老板没有高空作业证，竟然敢让他下去。其实他是广告店的老板，在我们这里开广告店的都有高空作业证。也有人说我不会教，来，我今天模拟一下当时的场景。其实他只是克服不了心理恐惧的那一关，这一套绳索装备还是非常安全的。如果你也想体验，给我点个关注，评论区留个言。费用的话，除了你自己购买保险，我们分文不取。当然了，你不要担心你没有高空作业证，你来的话，我们只体验绳索高空，咱不作业。兄弟们，小天鹅洗衣机啊，显示13哦，13R，这不是13R 吗？这我知道。什么13R？这是13A，大写的 A。哦，13A 好像对，没错，有点道理。那么这是什么问题呢？来，今天一个视频教会你。第一步，拔掉电源；第二步，把顶盖后面2颗螺丝拆掉。好，螺丝拆掉之后呢，很简单，其实修洗衣机真的超级简单。此时你就可以把洗衣机顶盖往后推，你就可以把顶盖掀起来。映入眼帘的是它的风机和烘干装置。来，我们第一步要先找到的是它的限温器，就是这2个啊，这个跟这个。我们拿出万用表来测量一下它的好坏。正常情况下它是要通的，如果此时此刻我们量它不通，就是坏的。这个万用表是带语音的啊，即使在不方便观看的地方，它也能准确的读出它的数值。先2支表笔敲一下，量它能响就是正常，如果不响就是坏了。好，这一个呢没问题啊，然后再来测量一下这一个，来，一点反应都没有，看到没有？一点反应都没有。那么这是什么问题呢？其实很简单，这种问题啊，其实1分钱都不花都可以把它修好。来看看这个限温器呢，明显是因为高温，我们只需要按进去就好了。刚刚呢按进去的时候，明显能听到滴答一声，说明它已经复位了啊，这玩意已经复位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把线装回去，这台洗衣机呢就已经修好了。视频里用的万用表不单单只能量通段，它还可以量我们空调的电容。来看看，这是一个35微法的电容啊。现在开始测量一下。
微法。它还可以测量空调的管温探头。53.56千欧。如果你以为它只有这些功能，那你就太小看它了。来，这是它的背光灯，长按。这是它的手电筒，按一下。它不单单可以修洗衣机，还可以维修空调，测量它的电流。交流电流真有效值1.188安。交流电流真有效值1.240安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款电流表，点击视频左下角购买。兄弟们，格力空调啊，来看看，就是这个型号120，这是一台5P 柜机啊。现在吹出来的风一边冷一边热，这个内风机也正常的运转，外风机也能正常的运转，可是就是不热。再来摸一摸大管，这个大管冰冰凉凉的，一点都不热，像这个左边热右边冷，那么这是什么问题呢？各位看官，大家以后只要遇到这种3相电的空调，开机后外机没有任何反应，或者外机压缩机不工作，风扇工作的这一类问题，直接更换空气开关下端第一项和第二项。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呢？之前用的好好的，现在就不行了呢？从空气开关上端红线可以看出来啊，这个空气开关前几天指定是有人重新接过线了。相序调好之后，我们上电试机。来，兄弟们，完美修复，你学会了吗？学会了记得点个赞哦。很多人问我打孔用什么钻头，那今天我们就用这一根钻头来这个孔啊，这个墙体呢也比较厚，接近30公分。来，再来看看，这是我们的旧钻头，也是同样的啊。你看它的金刚石呢也是比较多，是吧？来，现在呢我们开始打孔，摄影师录好细节。我们先给它贴一个防尘袋，不然这个灰尘搞得到处都是。那我们就把它贴到这里来吧。手钻机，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打了。看看这个墙体的厚度接近30公分。其实这个钻头呢，进钻的时候非常好进。来看看啊，先贴好袋子再进都可以，这样子能做到灰尘一点都不落地。看看我是怎么搞的啊。耗时1分多钟啊，终于打通了。来看看敲出来里面是什么，指定是多孔砖。你看这墙面呢保护的也非常好啊，咱就贴了一个这样子的防尘袋。白不白？白。来敲出来看看啊。哇，还整根呢！来看看这个是红砖墙啊，这是标准的红砖墙。你看，这硬度呢也是非常高啊。你看这个都是水泥墙砌的墙。哇丢，1分多钟啊，还整根。好，刚刚用的就是这个钻头啊。来看看它表面的金刚石呢，也是非常的多啊。有喜欢这个钻头的，点击视频左下角。兄弟们，狗骨头破价了！高空作业时，一个牢靠的挂点是非常重要的。今天我们利用一个空调墙孔搭配狗骨头，让整堵墙都成为我们的临时挂点，这比人拉人更安全。有了这个牢靠的挂点，高空作业更有保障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狗骨头，点击视频左下角购买。